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11月10号。這一期我們繼續聊聊俄羅斯入侵烏克蘭，看一看烏克蘭戰場上也有什麼變化。今天是俄羅斯侵略烏克蘭的第1356天，也是烏軍進入庫爾斯克的第462天。根據媒體報道俄軍在波克羅夫斯克方向推進速度暫時放緩，但隨着俄軍後勤補給的擴展和增援的到來，未來幾天可能會再次加快。11月6號發布的地理定位視頻顯示，俄軍小幅推進至米爾諾赫拉德北部，也就是波克罗夫斯克的東部與前幾天相比，此次推進的規模和範圍都相對較小。俄羅斯軍事博客聲稱，俄軍佔領了里夫內西部，位於波克罗夫斯克以東就是沿着 T0515 波克罗夫斯克到多布罗皮利亞公路，佔領了克拉斯尼利曼的大部分地區，並在米爾諾赫拉德東部和東南部推進。一位軍事博客声稱，俄軍小股突擊隊正在逼近波克罗夫斯克東部的 T0515 波克罗夫斯克至多布罗皮利亚公路，並在波克罗夫斯克北部作戰，但由於烏克蘭無人機的襲擊，難以鞏固陣地。烏克蘭軍事觀察員馬紹韋茨於11月7日報告稱，波克羅夫斯克大部分地區是爭議不斷的灰色地帶，也就是雙方都在這兒作戰，雙方控制權不停的在變更。但他指出俄軍在波克羅夫斯克北部沒有前沿陣地，而俄軍主力部隊則部署在波克羅夫斯克南部。這個烏克蘭第7空降突擊軍報告稱，俄羅斯軍隊減少了在波克羅夫斯克活動和在室內的移動頻率，以最大限度的減少損失，並等待其主力部隊的增援。第7軍表示，近日敵人多次試圖滲透到赫里辛地區，偽裝成平民，但我軍成功擊退了所有此類企圖。米爾諾赫拉德地區的局勢依然緊張。據烏克蘭軍隊稱，俄軍從東部發起進攻失敗後，可能會試圖改變進攻方向。烏克蘭的總統澤連斯基說烏軍守住了波克羅夫斯克。在11月8號舉行的空降突擊部隊日中，那一天是烏軍的這個什麼空降突擊部隊日，那個澤連斯基接見了很多空降兵的代表，並發表講話在這個講話中他說，當前波克羅夫斯克方向的防禦穩定性在很大程度上正是依靠空降突擊部隊有力支撐。作為烏軍的精銳力量，包括95、第79等空降突擊旅被持續部署入戰場最艱難的地區。實際上剛才說的空七軍實際上就是波克羅夫斯克的戰場主力在這個庫皮揚斯克前線澤連斯基表示烏克蘭武裝部隊切斷了庫皮揚斯克以北 P79 公路，正試圖包圍駐紮在該市北部的俄軍步兵部隊。這個實際上就是希爾斯基率領的多布羅皮利亞反擊戰以來烏軍又一個重大的勝利我們看看俄羅斯方面的說法一名在波克羅夫斯克附近作戰的俄羅斯士兵說該地區一片狼藉，到處都是俄羅斯士兵的屍體，士兵們甚至在發起進攻之前就已經向他們家人寄出了死亡通知。他所在的120人小隊中只有4人在一次進攻中幸存下來。一名來自奧倫堡的俄羅斯士兵代號大象，隶属於第5獨立近衛摩托化步兵旅，生动地講述了他在克拉斯諾霍夫卡和波克羅夫斯克附近作戰的經歷，以及他被派往烏克蘭的經過。據該名士兵說他說2024年4月，他在俄羅斯西部城市烏里亚諾夫斯克簽署了一份軍事合同，之後他和其他幾十個人包括33名印度男子被送往烏克蘭，並立刻被關押在頓涅茨克附近一個地下室裡，防止他們逃跑。所有人的手機和證件都被沒收，他們只允許在押送人员陪同下去上廁所或抽煙。在地下室被看守了2個月後，他被要求加入坦克部隊。儘管他的合同明確規定他的職位是駕駛員，他被帶到前線後，一個村莊關進了另一個地下室，再次受到武裝警衛的看守。他很快發現自己被騙了，你被派往第3突擊旅步兵部隊。有人告訴他，
這些人提出異議，說啊，實際上我們是後勤人員，我們不應該在這裡。他們答應過來接我們，但他們卻威脅說啊，如果他們鬧事就會被處決，你們要是說的太多，就活不了多久。幾天後啊，他被派往克拉斯诺霍里夫卡參加戰鬥，在一次失敗的进攻中，46輛俄羅斯車輛大部分被烏克蘭人擊毀或損壞，他是少數幸存者之一。2024年9月12日，他們把我們带出去，把我們放进一辆步兵戰車裡，凌晨1點把我們叫醒，給我們穿上防彈背心，拿着我們的證件，拿着我們的手機，把我們放進步兵戰車裡，然後把我們送走。關於這些啊，真假難辨，單方說辭啊。實際上大家可以看一些这個大國的這些人呢，不有人在俄羅斯嘛，號稱啊在俄羅斯前線，他們也有一些這個視頻和這個直播。據我看啊，跟這名俄羅斯士兵說的差不多，差不了太多啊，都是被騙或者怎麼着的去了前線，然後就沒有保障，最後讓你幹啥你就幹啥，什麼你是坦克駕駛員，最後就變成一個什麼11路公交車的司機，人肉戰的這個一份子。總之啊，這個士兵啊講的是波克羅夫斯克戰場的一些慘狀，慘到什麼程度呢？他說啊，人們不應該看到這些，不應該聽到這些，這太殘忍了。他們像割草一樣橫衝直撞的碾過人群，那裡的道路上仍然躺着屍體，坦克從他們身上碾過，到處都是殘肢斷骸，燒焦的屍體，沒人把他們運走。別相信那些說他們失蹤的人，那不是真的，就是這樣。他們躺在田野裡，因為沒人費心去清理，這簡直是一場噩夢。我們經歷了地獄般的折磨。士兵指責他的指揮官沒有迫擊炮準備，沒有火炮準備，他們就把我們全歼了。我告訴你實話，他們把我们全歼了。他說的就是這個波克羅夫斯克這種無人機啊構築的這種死亡地帶。我們再看看這個俄羅斯的精英，他們是怎麼說的？這是戰場的小兵啊。俄羅斯的宣傳員承認，俄軍在波克羅夫斯克遭受慘重損失。這個 Z 宣傳員杰爾金的老戰友卡拉什尼科夫承認，俄軍在波克羅夫斯克戰鬥中遭受了慘重的損失。他在講話中承認了失敗的程度，並進行了歷史類比，將當前佔領軍的損失與1939年德國國防軍入侵波蘭時的損失進行了比較。卡拉什尼科夫提到了瓦格納集團負責人普里克金在2023年發表的聲明，稱僅在巴赫穆特附近的戰鬥中，雇傭兵就損失了約2萬人。這位宣傳員指出啊，俄羅斯國防部部隊當時也遭受了類似的損失。他補充到啊，作為對比，德軍在入侵波蘭期間損失的士兵人數也大致相當。據他稱啊，今天在波克羅夫斯克附近，俄羅斯軍隊面臨着同樣嚴峻的形勢。卡拉什尼科夫承認，俄羅斯軍隊在該地區的傷亡速度可能與巴赫穆特相當，甚至可能超過後者。他認為這表明克里姆林宮正在向本國人隱瞞一場真正的軍事災難。宣傳員卡拉什尼科夫預測俄羅斯將在烏克蘭戰爭中失敗。還有一個新聞呢，也能說明啊，俄烏雙方在波克羅夫斯克的一些戰場情況，那就是在波克羅夫斯克前線，南非總統要求普京解救被圍困烏東鄧巴斯的俄雇傭軍中的南非人。南非政府表示啊，已收到17名在俄烏衝突中加入雇傭軍的公民求救信號。進一步打臉的是，南非總統周五接受南非記者採訪的一些話，披露了俄軍在烏克蘭波克羅夫斯克前線的真實窘境。俄羅斯軍隊不僅沒能力包圍烏克蘭軍隊，反倒被烏克蘭軍隊包圍。要不然南非總統不會啊要求普京啊解救被圍困的這個俄羅斯軍隊的這個南非雇傭軍啊，他們至少有17人被圍困在波克羅夫斯克。俄烏雙方啊圍繞波克羅夫斯克的戰事啊，早已不是單純的城池爭奪啊，而是圍繞補給線、新型武器與時間窗口的多維博弈。這個我在以前節目就說了，烏軍堅持到11月15號，這個對普京來說啊是再一次打臉，對格拉西莫夫來說呢，那就是又啊這個在普京啊仇恨格拉西莫夫這個基礎上又增加了一筆啊新仇舊恨吶。去年庫爾斯克戰役，格拉西莫夫就騙了普京，這回波克羅夫斯克他又騙普京，每次告訴普京啊又是對烏軍進行了包餃子。最後啊
普京也沒吃着餃子，反而讓普京啊在國際社會丟臉。在俄烏前線啊，當戰場的焦點還停留在波克羅夫斯克的時候啊，烏軍早已將戰火引向了俄羅斯的縱深腹地。最引人關注的是，烏軍前幾天啊對科斯托沃煉油廠和弗洛夫斯卡亚變電站的同時打擊，標誌着不對稱作戰策略進入了新的階段。沃洛格達地區的別洛澤爾斯卡亞750千伏變電站、伏爾加格勒巴拉绍夫斯卡亚变電站、薩拉托夫煉油廠兩站煉油廠遭到襲擊，俄羅斯多個地區停電。11月7日到8日啊，烏克蘭軍隊襲擊了俄羅斯境內的能源基礎設施。11月7日公布的地理定位視頻顯示，薩拉托夫州薩拉托夫市發生爆炸，據報道，爆炸地點靠近薩拉托夫煉油廠。俄羅斯方面報道稱，烏克蘭無人機襲擊了薩拉托夫州。11月8日公布的另一段地理定位視頻顯示，伏爾加格勒叫西尼古拉耶夫斯基叫巴洛绍夫斯卡亚变電站發生爆炸啊，就剛才兩個變電站發生爆炸啊，導致伏爾加格勒多個居民區啊停電。沃洛格達州州長格爾基·菲利莫諾夫報告稱，烏克蘭軍隊3次襲擊了沃洛格達州的750千瓦變電站，這個叫伏爾加格勒煉油廠啊，年煉油能力1570萬噸，佔俄羅斯所有煉油量的5.6%。然後那個什麼被重擊的叫科斯特羅馬市的火力發電廠襲擊引發了劇烈爆炸，該電廠是俄羅斯第3大火力發電廠，距離莫斯科300公里，裝機總容量這個3720兆瓦呀。關鍵這個烏軍是拿什麼打的呢？根據報道啊，烏軍使用4到5枚海灣星巡航導彈襲擊了俄羅斯境內的2處目標。第一處就是沃羅涅日州的首府，叫沃羅涅日市的叫 CHP-1 發電廠。第二個就是羅斯托夫州塔甘羅格市的 T25 這個110千伏變電站。總之啊，什麼意思呢？也說來說去囉里囉嗦的啊，也就是最近啊，烏軍對俄羅斯境內這個發電廠變電站的打擊啊，用的是俄羅斯的海灣星巡航導彈啊，說錯了，是烏克蘭的啊。再這麼打下去啊，烏克蘭就有了這種對吧，可以打擊俄羅斯全境，至少是俄羅斯歐洲部分的啊，能夠覆蓋歐洲部分的巡航導彈，烏克蘭就可能自給自足啊。這個是讓俄羅斯啊膽戰心驚的。實際上就是再打下去啊，烏克蘭人就不需要美國的戰斧導彈了，也不需要什麼德國的金牛座，對吧？這些人自己能生產。你看现在啊，取得的效果不是挺好的嗎？俄羅斯的这些发電廠、變電站一片火海。最近啊，我看我這個節目啊，居然還有黃俄看，是嗎？這個黃俄應該不多了吧？但是有一些啊極端的這種，也不知道哪來的這種所謂的烏粉啊，但是這種烏粉實際上是對烏克蘭有害的。這些傻叉呀，這個腦子也不知道是被隔壁王叔搗壞了還是怎麼回事啊？在我這留言說我吹捧俄軍在波克羅夫斯克的進展，我也不知道這些人這從哪兒來的。這種人啊，要麼是極端的烏粉。極端烏粉什麼意思啊？實際上他不是幫烏克蘭反抗俄羅斯侵略，他實際上是搗亂的。他希望你說啊，烏克蘭在波克羅夫斯克大獲全勝，剿滅俄軍呢？俄軍已經被打出了波克羅夫斯克城。我也不知道这些傻叉，你跑到我這頻道看啥呢？你缺心眼兒，你愛去哪兒看去哪兒看，沒人求你來看。我一直說啊，俄烏雙方在波克羅夫斯克，對吧？各說各話，我們只看戰線變化。現在雙方在這兒交戰，那說明波克羅夫斯克既沒有被俄軍佔領，也沒有對吧？說立即就解圍了，雙方繼續在這消耗時間，站在烏克蘭這邊，你扛的時間越長，俄羅斯越受不了。關鍵這個缺心眼的在這留言吧，下面還好幾個點讚呢，跟傻逼，你跑來看啥呢？你找你王叔玩不挺好的嗎？認個清。這個有個叫 PPH4279的啊，缺心眼不要到處留言，不要到處看。你要喜歡聽那些口號式的戰報啊，烏克蘭大獲全勝，俄羅斯已經投降了，你換個頻道看。咱這個頻道啊，就是瞎聊天的頻道，沒人把你當回事啊，你愛看不看。你這缺心眼是在幫倒忙，不是在幫烏克蘭，不是在幫所謂正義，你有目的。實際上這些缺心眼和這個小紅啊、小黃和黃俄實際上是一體兩面，他們就是同一類人。不過環境變了，他立馬就變成小黃；換個環境呢，他就變成小紅，變成這個叫極左吧，應該叫極右還是極左？你要想聽口號，你換個頻道。這個傻逼 PPH4279，你回家問問你王叔叔啊，聽聽你王叔叔給你喊口號好嗎？不要在網上到處丟人现眼。我們再看看外交
交以及國際援助啊，是敵是友一撅屁股就能看出來。歐洲媒體報道啊，說挪威正在討論一項提案，該提案旨在通過其1.7萬億歐元的國家主權財富基金作為擔保，為烏克蘭解鎖超過1000億歐洲戰爭貸款。由於烏克蘭可能永遠無力償還貸款，歐盟想籌集這筆貸款，必須提供大量抵押品。預計談判代表將在周5的會議上努力爭取比利時的支持。這個歐洲國家啊，確實它有它的程序啊，它有它的這個叫什麼顧慮，決定做一件事啊，一個決策慢，第二個實施也慢，這個也是現實情況啊。這個維爾紐斯消息說，立陶宛啊正醞釀封殺令，考慮全面叫停白俄羅斯鐵路貨運過境、化肥、石油製品等所有白俄羅斯出口商品或被擋在立陶宛鐵軌之外。一旦內閣拍板，盧卡申科政權將再施一條經濟大動脈。西方制裁已讓明斯克出口路線七零八落，若立陶宛最後一程也被切斷，白俄羅斯外匯收入啊將雪上加霜。這個我認為啊，立陶宛啊就不要再嘴炮了，趕緊實施吧，封杀白俄的這個鐵路。白俄羅斯鐵路啊，它也經過這個立陶宛啊，然後到波羅的海，從那兒出口。我記得啊，俄羅斯侵略烏克蘭剛開始的時候，就是2022年，這個立陶宛就已經準備封殺俄羅斯的這個鐵路，結果被歐盟啊制止了。歐盟害怕這個戰爭升級啊，那現在戰打到這個地步了，沒必要再客氣了，對吧？先封白俄羅斯的，看他能怎麼着。這些歐盟啊，現在應該拿出一些更有力的措施啊，畢竟啊，朝鮮都已經派兵幫這個俄羅斯了，這歐盟還在那坐而論道。這個路透社周二援引德國財政部發言人的消息啊，說德國計劃明年向烏克蘭增加約30億歐元財政援助。他表示啊，我們將繼續提供必要的支持，以抵禦俄羅斯的侵略戰爭。這個時候啊，歐盟啊不要把烏克蘭再當做另外一個國家了，烏克蘭實際上就是歐盟的一部分了。事實上也是這樣，烏克蘭輸了，歐盟拿什麼贏呢？在2026年預算最終調整之前，將向烏克蘭額外提供30億歐元。我們再看啊，這個最近啊，中亞的5個斯坦啊跑到这個美國去拜碼頭。當然了，雖然是參加一個什麼5+1峰會是吧？但那說白了還是拜碼頭啊。無論是烏茲別克斯坦的這個總統，還是哈薩克斯坦總統，對這個特朗普啊的一頓拍馬屁啊，一個比一個會拍啊。一個說他是領導人類，一個說他是全球總統。一個實力超群的國家，有着一位卓越非凡的領袖特朗普。這就是這個哈薩克斯坦總統說的啊，多了我不說了啊。這個哈薩克斯坦總統叫托卡耶夫啊，第一個是宣布哈薩克斯坦加入亞伯拉罕協議。這個協議呢什麼意思呢？我多了不說，就是協議就是跟以色列搞好關係啊。猶太教嘛，還有這個伊斯蘭教，他們的往上倒啊，都是亞伯拉罕的子民嘛，應該這麼理解吧？所以搞個亞伯拉罕協議，哈薩克斯坦宣布加入，也就是至少是對以色列不能敵視啊，其他的還有很多啊。然後呢，這個哈薩克斯坦又宣布啊，加入這個美國的叫什麼礦產協議。眼看着自己的後花園呢，被特朗普啊強行进入，插入一桿子，眉來眼去的，勾肩搭背的。這個俄羅斯總統普京還是很着急啊。這個普京下周將與哈薩克斯坦總統會晤，並召集俄安全會議，大概11月12號啊，邀請這個哈薩克斯坦總統訪問俄羅斯。中亞這5個斯坦國為什麼跟特朗普眉來眼去的，勾肩搭背？為什麼這麼對吧？拍特朗普的馬屁，感覺啊就像要投靠一個新的老大。這個實際上你不能埋怨這個5個斯坦國啊見異思遷。為什麼呢？因為這個斯坦國啊，中亞的斯坦国本來有6個，有一個消失了。那個消失的斯坦國叫切尔克斯斯坦，正因為它已經消失了，所以我們很多人根本就不熟悉。但是它的首都啊，大家應該都熟悉，它的首都名字叫索契，也就是2014年開奧運會的那個索契。這個消失的切爾克斯坦可不是什麼小國家，也不是什麼籍籍无名的國家。它如果存活到現在，那比哈薩克斯坦、比烏茲別克斯坦都要大，都要強壯。很可惜，它消失了。這個切爾克斯坦為什麼被消失？我今天啊正好在微博上翻到了一個視頻，這個 UP 主我不知道他叫什麼名字，因為在微博上我看都是大家亂轉的。他講這個切爾克斯坦非常這個清楚，大家看視頻啊。講個冷知識，中亞的5個斯坦其實不止5個，還有一個斯坦叫切爾克斯斯坦。他這個名字啊你可能不熟悉，但他首都的名字肯定知道，那就是索契。2014年開奧運會的那個索契。
切爾克斯斯坦從來不是什麼小卡拉米，它的歷史非常悠久。它曾经在1328年統治過埃及，在16世紀差點入關伊朗。切爾克斯人一度是這幾個斯坦裡自由化程度最高的一個，最不野蠻的一個。進入19世紀以后，切爾克斯人積極地學習西方搞洋務運動，不僅引入紡紗機和蒸汽機，還引入了這個民主制度，搞了個王子議會。如果切爾克斯人活到現在，東亞的這幾個國家應該是這樣的。那麼問題來了，這所謂的第6個斯坦到哪兒去了呢？答案很簡單，被殺光了。俄羅斯一口氣屠殺上百萬切尔克斯人，100萬人是流亡土耳其，境內的切尔克斯人減少 97%。這麼大的一個切爾克斯斯坦在地圖上就直接沒了。所以我們看到俄羅斯版圖上，在烏克蘭和哈薩克斯坦之間強行突出去了一塊。這一切都是因為切爾克斯斯坦人沒有做到去俄化，長久以來境內有大量的俄語区居民。俄國士兵說，我要保衛我們的侨民，我要正当防衛，他們受到迫害了。这個切爾克斯斯坦呢就相信了這種謊言，紛紛放下武器，加入你這個大家庭。但由於地理位置非常重要，最終被全部殺光。沙皇俄国殖民者对切尔克斯斯坦进行亡国滅種的戰爭沒有發生在1467年，也不是1667年，而是1867年。1867年什麼概念？蒸汽機都應用了60年了，馬克思都50多歲了，拿破崙都死了40年了，達爾文提出進化論都快20年了，倫敦坐上地鐵用上電報都2年了。俄羅斯人竟然強行吞併了一個中等體量的國家，然後種族滅絕，殺光了全部的國民。切爾克斯人當時還以為我們跟哈薩克斯坦一樣，老老實實當個順民，當個安穩的加盟共和國，不行嗎？你看哈薩克人不是也好好的嗎？但是他們的地理位置實在太重要了，擋住了俄國人通向黑海的道路。於是在3年後的1867年，沙皇下令殺光所有的切爾克斯人。這就是切爾克斯斯坦消亡的故事。先是接納俄國移民，然後信了俄國的謊言，接下來就是大屠殺和大瘟疫，最後一批切爾克斯人在饑荒中被野狗吃掉。而俄羅斯的殖民原則是讓你完全感覺不到他是在殖民，因為他會把一切與你有關的東西全部消滅殆盡，殺光燒光，最後讓你以為這是他的本土。在俄羅斯人之後，這個地球上就沒有人知道切爾克斯斯坦的名字，人們只知道這個世界上有5個斯坦。2014年索契開冬奧會的時候，人們一度認為索契是俄羅斯本土，殊不知在世界看不見的角落，切爾克斯斯坦人舉着牌子在全世界媒體面前向人們講述這段成分的歷史。但是卻出現大量的俄國秘密警察用麻袋將他們綁走。索契冬奧會，俄國境內僅剩的2萬名切爾克斯斯坦人受到關押和監視。最讓東歐和中亞人感到不寒而栗的是，切爾克斯人從來就不是什麼野人，人家是一個初步工業化、有國民議會的中等體型的文明國家。他們甚至不是想象中的騎馬拿刀住在帳篷裡的韃人。切爾克斯在17、18世紀就已經開始了自己的洋務運動和巫系變化，國內已經高度西化，是最早的一批西化改革的東方國家。男人西裝革履，女人時尚可愛，馬路邊的卡車和兩邊的工廠，如果不是牆上的字母，你會以為這裡是美國。這一年哈薩克斯坦才400萬人口，烏茲別克斯坦才600萬人口，如果切爾克斯斯坦活在現在，至少有5、6千萬人口，輕輕鬆鬆。聯合國把俄羅斯對切爾克斯斯坦的滅國行為稱之為19世紀下半葉最殘忍的種族屠殺。可惜關於切爾克斯斯坦的熱度，在互聯網上連巴勒斯坦人的1/1000的熱度都沒有。你不了解這一點，就完全理解不了哈薩克斯坦現在對俄羅斯的心態。請問中亞5國能信得過俄國嗎？哈薩克斯坦非常清楚自己的各項數值都比不過他的兄弟切爾克斯斯坦，於是他就會明白一件事，哈薩克斯坦之所以活着，是因為自己沒有出海口。假如俄羅斯真的1小時22分收復了烏克蘭，那麼請問他下一個目標是誰？哈薩克斯坦境內會不會出現俄語區的老百姓被欺負，俄軍需要進入哈薩克進行被迫自衛的行為呢？這誰不怕呢？所以為什麼東歐和中亞的一些國家往死裡反俄，那都是因為有切爾克斯的例子擺在面前，不明白這點歷史就理解不了這些國家的心態。另外你想想，為什麼冷戰時期蘇聯人從來不打印第安人牌，而印第安人現在在美國開賭場，日子過得那叫一個滋潤，而切爾克斯人在俄羅斯只能在貧民窟裡喝曲水。印第安人的悲壯故事被各種電影翻拍到世人皆知，
而切尔克斯人的名字，你翻遍简中互联网都很难找到一个视频。也许我这就是第一个视频。切尔克斯人的名字翻遍整个简中互联网，没人知道。我看这个视频之前我也不知道，所以很感謝這個博主啊。如果有人知道這個博主是誰，希望在這個評論裡面給他寫出來。確實啊，他這個是我看到的第一個說這個切爾克斯的人的這個視頻。但是啊，我對俄羅斯人這個秉性我是很了解的。俄羅斯人秉持的就是留地不留人。在遠東有一個叫弗拉迪沃斯托克，他還有一個中文名字叫海參崴，實際上是一樣的待遇啊。只有在弗拉迪沃斯托克、海參崴有些地方殘存的墓碑、紀念碑、碑文上，你才能看出這個地方跟咱們大國有關係。但是人呢？請問人去哪兒了？很多碑、紀念碑還有碑文上面是漢字，這個在海參崴是有的，有很多這個博主啊還去看過、拍過視頻，我想大家都知道。但是人呢？不寒而栗啊！我也不知道那麼多黃俄就這麼喜歡俄爹，難道不知道俄爹這個秉性嗎？俄爹現在啊受傷了，打不過人家了，現在過來給你套近乎。一旦俄爹對吧晃個勁來了，一旦俄爹騰出手來了，那就要跟你這好大兒要點東西彌補一下自己啊。這個歷史上對吧，這幾百年來一直這樣。我也不知道那麼多黃俄這麼喜歡俄爹。你看一看啊，這個悲劇啊，不光在切爾克斯啊，遠東地區唐努烏梁海這個妥妥的啊，對吧？歷史上是大國的，這個沒有任何爭議啊。在大國的東北、大國的新疆，有少量的俄羅斯族人。確實啊，咱們通過視頻啊，通過媒體都能看到。我有時候就在想啊，俄爹什麼時候打着這個保護俄語、保護這個俄羅斯人的這個旗號，要把這個某條河以北劃拉成這個緩衝區呢？這不就跟侵略烏克蘭是一個道理嗎？頓涅茨克、盧甘斯克說俄語啊，俄爹什麼時候騰出手出來，是不是就要幹這事啊？萬俄的美帝到底佔了我們多少地方？所以啊，說來說去啊，肢解俄羅斯是最優解決辦法。最近啊，這個傳言這個拉夫羅夫對吧失勢了，我想也差不多啊，符合俄羅斯總統普京的這個行事風格。但是最近拉夫羅夫又出來了，能說明什麼問題呢？實際上就說明拉夫羅夫現在啊做完檢查了，寫完檢討，現在是要戴罪立功。畢竟對吧，普京現在是內外交困吶，不能同時出擊對吧？得徐徐圖之，所以把拉夫羅夫也放出來，接着這個咬美國。接連缺席多場高層會議，引發失勢傳聞後，俄羅斯外交部長拉夫羅夫於9日公開表示，已準備好美國國務卿盧比奧的會面，並強調雙方保持必要且定期的溝通。克里姆林宮也再次否認他在普京面前失寵的傳聞。這個說白了就是拉夫羅夫啊給普京寫了檢查，自我反省，沒有抓住美國給的這個特朗普遞出來的這個橄欖枝，沒抓好，沒接住，甚至有蓄意破壞的意思。那現在你看他馬上又啊改口了是吧？哎，說要求着這個跟盧比奧會面，接着談。你接着談，你裝什麼大爺對吧？這不行那不行，完了這個按你的要求來，那還有什麼要談的必要呢？所以你看啊，這個反而驗證了這個拉夫羅夫啊坐了幾天冷板凳被調查了，寫了檢討，但是不代表啊拉夫羅夫就過關了，因為這個在集權國家這個戲碼難道大家還沒看透嗎？昨天還在參加宴會對吧？今天就在7點的節目裡宣布他已經下馬了，這不是很正常嗎？這才叫掌控啊。這個拉夫羅夫說啊，俄羅斯僅有2個盟友，陸軍和海軍。雖然他這個話引用的是亞歷山大3世的話啊，但是也說出了這個客觀事實，俄羅斯沒有盟友啊，他的盟友就是他自己陸軍和海軍。什麼朝鮮在俄羅斯人眼裡根本就不叫盟友，你認為你是盟友，但人家看不上你啊，人家現在是被打得不行了才跟朝鮮啊跟司令官對吧，跟那個閒職眉來眼去的。這只要這個但凡俄羅斯緩過來了，你閒職是誰啊？誰理你啊？你這黃種人對吧，又矮又小，人家是歐洲人，根本就不打正眼看你。這個普京啊挑起了這個核競爭之後啊，普京也害怕了，也通過佩斯科夫放話啊，這個俄羅斯總統新聞秘書佩斯科夫啊對全俄國家電視廣播公司記者扎魯賓表示啊，有關將俄海燕核動力巡航導彈和波塞冬無人潛航器試驗視為所謂核試驗的判斷是極為膚淺且錯誤的，就拉出去的屎自己要吃回來，對吧？現在不承認說我這不是核試驗，我是核載具試驗，對吧？這玩意雖然能夠攜帶核武器，但我沒有進行核試驗呢，怕什麼呢？我前幾天就說了啊，我特別希望這個特朗普啊真的挑起這個核競爭，快速拖垮這個俄羅斯。但是似乎我看特朗普現在也慫了啊，有點慫，連美國那邊也開始解釋了，我這不是核實驗，這有什麼好慫的？做實驗怕什麼呢？華盛頓郵報啊說啊，
普京的核威脅需要回应，一種需要仔細权衡風險和利益，避免对抗的回应。我覺得美國人不應該放過這個機會，應該是叫借坡下驢，宣布進行核試驗，拖垮俄羅斯啊！好，這期節目咱們就聊到這裡，感謝大家收看。如果喜歡我的節目，歡迎訂閱轉發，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評論，謝謝大家。